大家好，今天呢给大家讲一下智能手机各种维修方法啊，其中里面有一个是对地组织法。今天给大家稍微详细一点讲一下这个对地组织法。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啊，什么是对地组织法？那么我们习惯上说打对地组织啊，或者是对地测数值。那么我们其实最准确的叫法呢，应该是 R 极体值。这个叫法呢是从台湾传过来的啊。最早呢是应用于电脑主板维修时的一个故障判断，多应用于数字电路检测和测量维修啊。这种方法它的效率呢是比较高的，也是比较有效的，特别是检测一些数字电路的时候主要是测量接地点到这个测试点的半导体器件压降值，有正向组织和反向组织的说法啊。那么是电子产品维修测量中，特别是数字电子线路产品使用最为广泛和常用的一种对比测量方法。那么我们今天从以下几个方面来给大家讲一下啊。第一点呢，我们讲一下对地组织的一个基本测量知识。第二点呢，我们讲一下对地组织的一个测量结果分析。第三点，我们讲一下对地组织在盲修中的一个应用。第四点，我们讲一下对地组织测量的一个补充说明我们今天主要是从以下4个方面给大家讲一下。那么我们先看一下第一点对地组织它的一个基本测量知识。我们都知道最常用的测量对地组织的方法呢，就是用万用表的2极管档，红表笔接地，黑表笔进行测量。那么其中呢，我们还是从第一点就 A 第一点先来给大家讲一下在我们手机中导致手机故障的原因都有哪些？第一个，软件问题。我在这里说的导致手机故障的原因呢，是包括所有品牌、所有机型、所有包括苹果、华为、小米、OPPO、vivo， 只要是手机，这个是通用型的一个总结导致手机故障的原因，第一点，软件问题。当然这个问题呢，我们是不需要测量对地组织的。任何机型、任何故障都有可能是软件问题引起的，且在修机的时候呢，我们要优先排除软件的问题。当然这个问题呢，我们直接刷机解决就可以了。当然有些是软件设置的问题，这个是不需要使用对地组织法。第二点，焊接问题。焊接问题的话呢，就是我们测量对地组织或许可以发现，这种问题呢不一定100%都能发现。焊接问题主要体现在什么地方呢？特别是摔过的机器或者是二修的机器、返修的机器，或者是被其他人修过的机器这种机器它通常都会存在焊接问题，比如说芯片虚焊，或者芯片没有装好或者装芯片的时候呢不小心装短路了，这些呢都属于焊接问题。那这时候我们通过测量关键点的点位它上面的一个对地组织
或许可以发现问题。第3点，主板线路问题。那么在我们手机故障中，通常主板也就是我们的 PCB 板线路呢会出现断线、短路或者是串线的问题。那么这些将会导致机器产生故障。当然，主板断线呢，如果是正常使用的主板或者机器，它通常是不会无缘无故的断线的断线一般情况下呢，都是摔过的机器或者是进水腐蚀氧化的机器，就会出现断线的问题。如果主板线路出现故障我们也是可以通过测量对接组织呢来发现问题。第4点，元器件本体损坏。元器件本体损坏，在有些情况下，我们是需要测量对接组织呢来发现问题的。不管是正常使用损坏的机器，还是人为损坏的机器，比如说进水摔过，或者是被别人修过等等。那么这些机器故障都有可能是元器件本体损坏导致的。那么这个元器件是好的还是坏的？在有些情况下，我们也是可以通过测量对接组织呢来发现问题的。因为有些情况下呢，是测量对接组织也不一定能发现问题所以我通常会说是有些情况下，这里不是绝对的。好，我们接着往下面看一下。我们在测量对接组织的时候呢，要做一些前期的准备工作第一步，确定参考值。我们之前给大家已经说过了，对接组织的测量方法呢，其实是一个对比测量法。也就是说，你要有对比才能进行正常的测量，没有对比是没办法进行正常测量的。那么我们在测量对接组织之前，就要先确定参考值。在这里呢，我们建议优先使用或者是选择1块或者是多块毫板作为参考标准。我们这里说的毫板指的是相同机型相同品牌相同机型的主板作为参考标准如果没有毫板，再找组织图。组织图呢，我们万通网校上面也有还有 ZXW、蓝睿等等其他加密狗里面呢都有。找组织图呢，其实是下册，不是上册除非是自制的组织图，这个我们到最后的时候呢会给大家说自制的组织图呢除外，因为自制的组织图通常是比较符合你实际情况的，它是相对比较准确的。其他人做出来的这个组织图呢，仅供参考不能作为标准。那么不管是拿毫板进行对比测试，还是对比组织图进行对比测试，我们都是要进行对比的第2点，我们在测量对接组织的时候呢，要确定测什么，测哪里，是吧？我们要对故障电路呢有一个基本的认识和了解，清楚自己要测什么，测哪里。也就是说，我们要对电路原理有一个基本的认识，你不能理论方面什么都不知道，然后你就问老师这个测哪里测哪里怎么测这个是没办法告诉你，可能你自己也是懵的，是吧？不知道怎么测。第3点，我们测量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排除虚焊的问题，
还是为了排除线路断线的问题，还是为了排除线路短路的问题，还是为了排除元器件本体损坏的问题。首先你在测量之前要明白自己的测量目的是干什么，而不是我们把万云表打到二极管档啊，红表笔接地，黑表笔在那里瞎戳来戳去的，也不知道自己在戳什么。好，我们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基本的这个测量过程啊，以及它的一个原理啊。当然我们在测对极组织的时候呢，是将万云表调到二极管档啊，不是欧姆档，是二极管档。然后呢，我们将万云表的红表笔接地，黑表笔进行测量。那么我们要知道，我们主要测量的是接地点到测试点的半导体器件的压降值。这里给大家提到的半导体器件，主要指的是二极管、三极管、场效应管以及 IC， 也就是芯片啊、集成电路。我们测量这个对极组织呢，主要测的是半导体器件的压降值，并不包括电阻、电容、电感。也就是说，你看到的万云表上的读数啊，这个压降值呢，其实是半导体器件的，不是电阻、电容、电感的。第三点啊，那么万云表的红表笔和黑表笔之间呢，当然我们前提是要打到二极管档，万云表的红表笔和黑表笔之间会输出一个电压。学校胜利的 890C 加呢，红黑表笔之间输出一个 3.23 伏的电压。我这边有一个福禄克 17B 加的这个万云表，它的二极管档红黑表笔之间输出的电压呢是 2.38 伏。那么该电压经过半导体器件啊，我刚才说的芯片、二极管、三极管、场效应管之后会产生一个压降，压降越大说明组织越大啊，这个组织呢是打引号的，因为我们的半导体器件呢通常是一个非线性器件，它不像电阻，它是一个线性器件，组织是固定的。这种非线性器件你可以认为它组织不太固定啊。压降越大啊，就说明我们的组织越大；压降越小呢，就说明我们的组织越小。类似于我们在串联电路里面提到的，组织越大，分得的电压呢就越大啊；组织越小，分得的电压呢就越小，是一个道理。因为压降值跟这个组织呢其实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啊。我们在基础课程中给大家讲的时候呢，已经提到过。串联电路中啊，两个电阻串联分压，你给它加一个电压之后呢，电阻越大的分得的电压就会越大，电阻越小呢，分得的电压呢就会越小。那对应到我们这个万云表二极管档测量半导体器件压降值、二极体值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道理。你看到的这个压降值如果越大的话呢，就说明对应的组织是越大的。这个压降值越小呢，对应的组织呢就是越小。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万云表啊，在这里呢，我给大家准备的是一台福禄克的 17B 加啊，这上面呢有型号。那首先我们把这个万云表呢打到这个二极管档。大家可以看到啊，我们后面这个位置，它后面写了一个小 v 啊，也就是说我们通常测二极管的这个压降的时候啊，也就是说测对极组织的时候呢，其实是不带单位的。
但是你如果说非要带一个单位的话，那么它就是一个电压值啊，是伏特。那么我们在这里呢，随便测一下啊，随便测一下，这里有一个主板，我们测一下它上面的焊盘上面的一个对流阻值。大家看到上面显示的呢是 0.598 啊，其实呢它就是 0.5， 上面变成 0.599 了啊，其实它就是 0.599 伏特啊，这个压降呢是 0.599 伏特，它是一个电压值啊。当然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胜利的，这个也是一样的。这个是胜利 890C 加的这个官运表啊，它这个二极管档呢在这边啊，它这个二极管档上面右下角写的呢也是伏特啊，所以我们在上面测到的值呢其实也是一个电压值。我们还是一样的，就随便测一下。它有些位置的这个值呢会比较大啊，我们在这里测到的是一个 0.667 伏特，是吧？好，这就是我们看到的啊，万运表的红表笔和黑表笔之间呢，它自己会输出一个电压啊。那么我们把它切换到这个画面上看一下啊，我们用这个胜利的万运表把它打到电压档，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福禄克的万运表啊打到二极管档，我们用胜利的这个万运表测量一下这个福禄克万运表输出的一个电压的一个大小啊。大家看到没有啊？上面写的是2.38 伏特是吧？2.38 伏特。这个电压呢是由这个福禄克的万运表，红表笔和黑表笔之间输出的一个电压。那么我们把胜利的这个万运表打到二极管档，然后把这个福禄克呢打到电压档啊，我们测一下胜利的这个万运表输出红黑表笔之间输出的一个电压啊，看一下是多少。大家也可以看得到，在上面显示的是 3.237 伏特啊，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胜利的万运表它输出的这个电压呢，比这个福禄克这个万运表输出的电压呢要高一些。这个电压高对我们测量的结果有什么影响？我们在稍后给大家再做进一步的解释。因为这个电压的大小呢，直接关系到我们测量的一个结果。好，我们还是回到课程。好，我们接着往下面看一下啊。接下来呢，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我们经常被测线路类型的一个总结啊。我们经常会用这个万运表的二极管档呢，测量什么样类型的一个线路测的比较多。第一个供电线路。供电线路是我们常测的一种线路类型。比如说我们修这个家电大电流按开机键大电流，或者是家电漏电待机时间短等等，还有就是像不开机等等像这种故障的时候呢，包括还有一些其他的故障就是我们几乎所有的故障你在修的时候呢，供电我们是要先查的，因为它是作为所有故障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工作条件，我们通常都会先查。
当然我们先查的时候呢，不一定会直接去测它的这个电压是多少，那么我们应该多数情况下呢是先测它的阻值，看一下有没有发生短路，是吧？来判断，做一个基本的判断，因为测阻值是没有任何风险的，测电压是稍微有点风险，很少有机器被测阻值测坏的，多数呢都是由于测电压不小心可能短路到其他线路上面，造成故障扩大。测阻值是所有测量里面风险最小、最实用的一种方法。所以供电线路出现故障之后呢，我们测量的相对来说也是比较多的。